检查手消在有效期内可以使用。你好，请问你叫什么名字？让我看一下您的腕带。好，张先生你好，因为你的情况需要对你进行心脏的查体，希望你配合一下。拉好围帘，保护患者隐私，评估周围环境温度、光线适宜，可以进行操作。来，张先生你好，请你平躺在床上，我要为你解开一些衣服，可能会有点凉，请你坚持一下。先对你进行心脏的视诊，先平视，再俯视。患者心前区未见异常隆起和凹陷，心尖处未见负性心尖搏动。它的心尖搏动点位于左侧锁骨中线和第5类焦点内侧 0.5 厘米处，搏动范围约为2厘米。接下来进行触诊，捂热双手，先是全手掌放在患者的心尖搏动点的这个位置，感受心尖搏动点，然后再用小鱼际，最后用食指和中指2个手指头再次明确患者的心尖搏动点以及搏动范围。患者的心尖搏动点位于左侧锁骨中线和第5类焦点内侧的 0.5 厘米处，搏动范围约为2厘米。接下来进行心脏的各个瓣膜的触诊，先进行心尖区触诊。心尖区触诊也叫做2尖瓣触诊，它的位置就是我们刚才所描述的左侧锁骨中线和第5类焦点内侧 0.5 厘米处触诊。然后下一个触诊区位于胸骨左缘的第2肋间，是我们的肺动脉瓣的一个触诊。然后在它的对称的位置来到胸骨右缘的第2肋间进行主动脉瓣第1听诊区的触诊。然后来到胸骨左缘第3肋间主动脉瓣第2听诊区的触诊。然后再往下走，来到胸骨左缘的第4、5肋间进行3尖瓣的触诊。好，触诊结束以后，报告老师，该患者心脏各瓣膜未触及异常震颤。最后呢，进行心包摩擦感的触诊。心包摩擦感触诊的位置位于胸骨左缘的第3、4肋间，未触及心包摩擦感。如若触及心包摩擦感，应主患者屏住呼吸和胸膜摩擦感做鉴别，然后进行叩诊。叩诊呢，先找到心尖搏动点的位置，心尖搏动点位于刚才的左侧锁骨中线和第5类焦点内侧 0.5 厘米处，大概在这个位置。由外向内进行叩诊，由下往上，注意肋间，开始轻轻轻，浊音在此位置标记第5肋间，然后来到第4肋间，轻轻，浊音标记第3肋间，叩诊轻轻，浊音标记，来到第2肋间，轻轻，浊音标记。左侧一共标记了4个点，分别在第2肋间、第3肋间、第4肋间和第5肋间。然后开始进行右侧的叩诊。右侧叩诊呢，先要叩出患者的肝上界。好，先找到第2肋间第2肋水平，沿着右侧锁骨中线从上往下进行叩诊，轻轻轻。好，叩到这里，叩到第5肋的时候由轻变浊，说明是患者的肝上界。在上1肋间来到第4肋间，从外向内依次进行叩诊，轻轻，浊音在此位置标记。然后第3肋间轻轻，浊音标记。第2肋间轻轻，标记。在右侧一共叩出了3个点，分别在第2肋间、第3肋间和第4肋间。最后我要测量患者叩出的每一个点到患者前正中线的距离，分别是右侧第2肋间、第3肋间和第4肋间分别是2厘米、3厘米和4厘米。然后左侧呢，在第2肋间、第3肋间、第4肋间和第5肋间分别距前正中线的距离是2厘米、4厘米、6厘米和8厘米。最后要测量出前正中线到左侧锁骨中线这一条线的距离，这2条线的距离大概是8到10公分，所以在记忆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把它记为10公分。结合刚才给到的数据，就非常容易把它记下来，分别就是2、3、4、2、4、6、8、10你看2、3、4厘米、2、4、6、8、10厘米就把它记住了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叩诊。最后进行听诊。听诊的时候，正确佩戴听诊器注意听诊器的正确佩戴方法。捂热听诊器体件，体现人文关怀。首先听诊呢，还是患者的心尖区。
心尖区位于患者左侧锁骨中线和第5类交点内侧0.5厘米处，听诊的时间约为1分钟。假设现在1分钟时间到，汇报，该患者心率为70次每分，节律整齐。接下来进行心脏的各个瓣膜的听诊。肺动脉瓣的听诊，肺动脉位于胸骨左缘的第2肋间。主动脉瓣的听诊，主动脉瓣位于胸骨右缘的第2肋间。主动脉瓣的第2听诊区听诊位于胸骨左缘的第3肋间。然后就是三尖瓣的听诊，三尖瓣位于胸骨左缘的第4、5肋间。好，报告老师，该患者心脏各瓣膜区未闻及异常的震颤以及杂音。最后呢，听诊患者的心包摩擦音。心包摩擦音听诊的位置同刚才的心包摩擦感的触诊位置，也就是患者胸骨左缘的第3、4肋间。捂热。报告老师，该患者未闻及心包摩擦音，如若闻及，应嘱患者屏住呼吸和胸膜摩擦音做鉴别。听诊结束。最后协助患者整理好衣物。好，再次洗手。你好，张先生，你的心脏查体已经结束了，请你回病房以后好好休息。如有任何不适，请及时和我联系。感谢你的配合，祝你早日康复。报告老师，操作结束。